说很抱歉。这些年其实没什么时间能够陪在你的身边，甚至跟今天在场的一些人待的时间都比你多，所以我会用我的后半生去弥补对你的时间上的缺失。我相信我们俩在今后的日子里会继续的团结合作，互相帮助，相亲相爱的携手走过以后的岁月。最后我想说，也祝谢谢你陪在我的身边，一直在我的身边。 Love you。